读本好书，听段故事。大家好，我是李伟，欢迎大家收看我们为6月26日世界禁毒日制作的《禁毒先锋》系列节目。2007年2月的一天，联合国禁毒署的官员来到了湖南省长沙市天心区金盆岭街道一个叫天健社区的地方，他们指明要见一个叫张国庆的人，就是画面中的这位。一个看起来普普通通的妇女，但她却被誉为民间禁毒第一人，中国禁毒形象大使。那么她为什么能够得到如此荣誉呢？今天我们就继续读这本由著名作家郭毅所著的《毒战：中国禁毒英雄实录》，来听一听张国庆的故事。20多年前的天健社区，被称为扫把堂、毒窝子。这里不仅环境脏乱差，而且经常性的发生打架斗殴、偷盗抢劫的事件。不过这里一度被瘾君子们称为极乐世界。1991年，张国庆从工人岗位被调来这里，当上了一名社区主任。刚刚到这里的时候，就发生了一件非常奇怪的事儿。那是一天中午，住在20号楼的一个居民跌跌撞撞地跑来告诉刚到社区当主任的张国庆：“不得了了，曹卫平回来了。”曹卫平是谁呢？为什么他回来会引起居民们如此的恐慌？张国庆心里一阵疑惑，他一路小跑就来到了20号楼。他看见一个个头矮小的中年男人正在楼前骂骂咧咧、摔摔打打，周围的住户们都紧关着门窗，躲在屋子里。原来这个叫曹卫平的人，10多年前在广州做生意的时候染上了毒瘾，他戒过20多次毒，也复吸了20多次，最长的一次只戒了20多天。他多次出入戒毒所，10几年里因为吸毒耗费了几10万的辛苦钱，弄得家里一贫如洗，一身疾患。而且他不光自己吸毒，还在这一带发展了自己很多的下线，对周围的邻居更是经常暴力借钱，从来也不还，所以居民们都很怕他。没过多久，这曹卫平又出事儿了。原来他自知戒毒无望，对生活也失去了信心，自杀了。虽然这次家人及时发现把他救了回来，但是张国庆知道这样下去肯定不是办法，他心里暗自做了个决定，要走进曹卫平的生活，帮他戒毒。说做就做，那天张国庆来到了曹卫平的家，敲开了他家的大门。可是当曹卫平听说是要送他去戒毒，这一下子就火冒三丈：“什么？想送我去戒毒？你以为你是谁？”说着砰的一声就把门重重地关上了。往后的7、8天里，张国庆每天都去曹卫平家门口敲门，试图说服他去戒毒，而曹卫平就在家里气急败坏地破口大骂。最后曹卫平的妻子都看不下去了，打开了门。之后2个月的时间里，张国庆每天都到曹卫平的家里吃午饭、睡午觉，晚上下了班也要守着曹卫平到10点、11点才回家。开始曹卫平面对每天准时准点到自己家的张国庆很是不以为然，他甚至当着张国庆的面就吸毒，但是张国庆一直没有放弃说服他戒毒。慢慢时间久了，曹卫平觉得张国庆是真心在帮助自己，就改变了态度，终于同意去戒毒。张国庆将他送到了石马铺戒毒所，戒毒的费用是5000块钱。曹卫平的家早就一贫如洗，
他当然拿不出这些钱，张国庆便自掏腰包给他交上了这5000块钱。经过这次强制戒毒，曹卫平戒掉了毒瘾。其实这钱本来是打算给女儿考空姐准备的，张国庆的女儿从小就多才多艺，当空姐也是女儿一直以来的心愿。思量再三，张国庆还是把这笔钱交到了曹卫平的手上，而女儿的学费却是亲戚们东拼西凑才交上去。可是老天似乎和张国庆开了一个大大的玩笑。曹卫平回到家里一个多月后的一个清晨，曹卫平的母亲就扑倒在张国庆的面前：“张主任啊，我这儿子是没救了，他又开始吸毒了。”原来曹卫平从戒毒所回到家之后，以前认识的吸毒贩毒的人又到家里来找他了。这个消息仿佛晴天霹雳般的传到了张国庆的耳朵里。失望无助的张国庆一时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他甚至觉得受到了曹卫平的欺骗，从今以后再也不想管他们家的事儿了。但是面对眼前这白发苍苍无依无靠的老人，张国庆心软了，他决定再次帮助他们一家。这一回他干脆直接就住进了曹家，和他们一家人同吃同住。这样一来，既有效地监督了曹卫平，同时也让那些吸毒贩毒的人再也不敢登门了。终于在2001年8月，曹卫平成功戒除了毒瘾。当曹卫平谈到促使他成功戒毒的原因时，他说：“一起吸毒的毒友一个个走了，我不希望下一个是我。加上子女长大了，懂事了，我不能给他们留下什么财产，但要留一个好榜样。我要是再不戒，没有脸见张主任，更对不住他的一片苦心。”吸毒近20年的曹卫平能成功戒毒，这给了张国庆改善这个社区的信心。社区中还有很多吸毒人员，张国庆希望能够帮助更多的瘾君子成功戒毒。随着来戒毒的人越来越多，张国庆一直想找个固定的戒毒场所，将来戒毒的人集中到一起进行治疗帮教。因为经费短缺，他将自己唯一的一套房产办理了抵押贷款。终于2005年，在天津区委区政府的支持下，建成了全国第一个社区级的戒毒机构天健魔戒大院，也就是天健社区戒毒康复中心。魔戒大院建成后，让社区的戒毒工作有了很大的成效，张国庆更是一心扑在了戒毒工作上。他宁愿自己置身于老办公房办公，也要将新房用于禁毒工作。从接受第一名自愿戒毒人员起，张国庆白天在社区办公，晚上就睡在魔戒大院，细心地照顾戒毒人员，直到他们康复出院。张国庆的工作模式和成功经验开始走出长沙，走出全省，去帮助更多的人。他只是一名普通的社区主任，却29年如一日默默战斗在民间禁毒工作的第一线，挽救了无数个濒临绝望的家庭。他更是一个英雄，他的善良与坚守不仅挽回了生命，更救赎了那些迷途者的灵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感谢您和我一起读书，咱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